为进一步提升 GeForce GTX 460绘图卡效能，市场上不少品牌都会推出超频版本，其中由 Soltec 推出的 GTX 460 AMP 版本，核心时脉超频至 810MHz， 令到绘图效能得以进一步提升。这一款 Soltec GTX 460 AMP 超频版绘图卡采用 NVIDIA GF104 绘图核心，核心时脉超频至 810MHz， 是目前市场上最高时脉的 GeForce GTX 460绘图卡之一，直接发挥 GTX 460最强效能。这一款绘图卡为1GB 记忆体版本，搭载8粒 Samsung 0.5NS GDDR5 记忆体火粒，记忆体界面为 256bit， 同时记忆体时脉亦都预设超频。这一款 Soltec GTX 460 AMP 绘图卡在输出方面采用了4输出设计，提供两组 DVI 输出，同时亦都提供一组 HDMI 以及一组 DisplayPort 输出，而且用家亦都可以透过转接器达成 VGA 输出界面。而散热方面，散热器以铜底为绘图核心散热，并透过散热风扇把热力带走。据测试结果显示，绘图核心在超频的情况之下，以 100% 负载下录得70度的温度表现，表现尚算不俗。同时为提升绘图卡的吸引力，除绘图卡更附送一只波斯王子游戏光碟，让用家可以即时体验 GTX 460的绘图效能。